华国际学校中文部主任刘佩金，欢迎各位老师、学生、家长以及贵宾。Welcome to the Year 2015 International School Chinese Competition. I'm Pei Yi Liu, Head of Chinese Department of the School. Welcome everyone. 今天大家好吗？好，天气热，对不对？紧张吗？紧张不紧张 ？OK， 天气很热，如果你很渴，想要喝水，我们每一层都有饮水机，你可以去装水。离我们最近的饮水机就是楼下的那个大大的饮水机，它是冰水 ，OK， 所以呢，肯定很解渴。好，所以记得为自己补充水分。好，当你很紧张的时候，你更需要喝水。好。We have water machine every floor. The nearest one is on the fifth floor, one floor down here. So please remember to get some water to drink because the weather is very hot. And plus, you are very nervous today, right? Okay, so drink more water. Now, let's welcome Dr. Steve, our school director, to give us an opening remark.Good mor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Let me just welcome you to TCIS. We feel like we're the greatest international school in Thailand. And we're so very proud of our Chinese department, Ms. Peggy, our Chinese faculty, and all of our students. You know, to live in this world and to be able to speak in multiple languages, Chinese, Thai, English, is quite a gift. But today, we're here to celebrate all that's going to happen in Chinese.So on behalf of our school board, on behalf of all of our students, teachers, the faculty, our school family, let me welcome you to TCIS. And when I look at all of those glistening trophies, I know that you're ready for the fun to start. So with that, welcome, and let's let the games and the fun begin. And thank you, Ms. Peggy and our Chinese department for hosting this. Y'all have a wonderful day.Thank you, Dr. Steve. 接下来为您介绍今天的裁判。Following, we are going to introduce today's judges. 第一位，杜秉慧老师 ，Miss Du. 第二位，陈如明老师 ，Miss Chen. 第三位，谢淑芬老师 ，Miss 谢。谢谢三位老师担任我们今天的裁判。另外，今天还有四位学生工作人员，请和大家挥挥手。We have our students here to assist us today. They are our big help today. 在正式比赛之前，我们先说明一下今天的比赛规则。第一，两分半到三分半的时候，计时人员会响铃一声。并高举黄牌提醒选手还有30秒的时间准备作结。第二，三分到四分钟，三分钟跟四分钟时间一到，计时人员会响铃三声，选手必须立即下台。第三，比赛过程中如果你要进出场地，请在换人或换组之间行动，以免影响比赛。Before we start the competition, here are several rules that we want you to keep in mind. Number one, 2:30, 3:30, you will hear one ring and also see a yellow card. That means you still have 30 seconds to finish your speech. Number two, 3 minutes.And 4 minutes, you will hear 3 times, and you have to leave the stage immediately. Number three, if you want to go outside of this hall, please wait until changing time. This is to avoid any disturbance. Okay, and now,The competition starts. 现在比赛正式开始。第一组，
我们先请中小学部外语组一号选手请上台。评审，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我要讲一个启发人心的故事，是关于国王的继承人。国王的继承人，有一位国王决定从他的十位王子当中选出一位王子做他的继承人。他告诉一位大臣，在靠近河边的大马路上放了一块大石头，然后国王吩咐十位王子通过那条大马路，把一封信送到大臣的手里。王子们快的就完成了任务。国王就问王子们说，你怎么把信送到大臣的手里呢？有一个王子说，我是爬过那块大石头的。另外一个王子说，我是划船过去的。也有王子说，我是从水里游过去的。只有小王子说，我是从马路跑过去的。国王就问小王子说，难道大石头没有挡到你的路吗？小王子回答，我就用我的手一推，大石头就滚到河里去了。国王说，这么大的石头，你怎么用你的手去推呢？国王问小王子，小王子回答，我只是想试试看。原来那块大石头是国王和大臣用很新的材料做的。最后当然那位勇敢尝试的王子继承了王位。这个故事给我启发的就是，每一件事都有很多不同的解决方法，要勇敢尝试，不怕失败，就会找到成功的方法。我的故事说完了，谢谢大家。我们请二号选手上台。各位评审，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今天要讲一个启发人心的故事，是关于成功的诺贝尔。成功的诺贝尔。从前瑞典有一个人，名字叫诺贝尔。他在读小学的时候，成绩一直是班上的第二名。有一次第一名的同学生了一场大病，无法上学而请了长假。有人为诺贝尔感到高兴，说以后的第一名就非你莫属了。诺贝尔并没有沾沾自喜，反而将学校所学的做成完整的笔记，寄给无法上学的第一名。到了学期末，第一名还是第一名，诺贝尔还是第二名。诺贝尔长大以后
成为了很棒的化学家，最后更因为发明了火药而成为大富翁。当诺贝尔死后，他将所有的财产全部捐出来，设立了有名的诺贝尔奖，每年用这个基金的利息鼓励在国际上对于物理、化学、生理、医学、文学、经济，还有对人类和平有所贡献的人。因为诺贝尔乐于分享的伟大情操，他不但创造了伟大的事业，也留给后人对他永远的怀念。最后，在历史上，大家都认识考第二名的诺贝尔，但很少记得谁是第一名了。从诺贝尔的故事中，我获得一个深刻的启示：诺贝尔的成功不是只有靠他的聪明才智而已，更重要的是他乐于分享的态度。成功不是在于你赢过多少人，而在于你影响过多少人。我的故事说完了，谢谢大家。接下来请四号选手上台。尊敬的评委老师，同学们，大家好。很久以前，在一片树林里生活着一棵大树和一只可爱的小鸟，它们就像一家人一样，相依为命，和谐相处。每当春天来临时，小鸟会在大树上筑巢、觅食、唱歌。每次在南方过完冬回来时，小鸟总是大老远的就舍起银铃般的嗓子，唱起那首他们都很熟悉的歌：叶子向你招手，花朵向你微笑。我愿是快乐的小精灵，因为我有快乐的家。就这样，年复一年，他们过着幸福而安宁的生活，直到那一年的冬天，冬爷爷带着寒风来了。小鸟对大树说：大树爷爷，我去南方过冬了，明年春天我一定回来，不见不散哦。说完它飞去了。春天终于又回来了，小鸟充满喜悦地回到树林里，可他怎么也没找到那棵大树了。小兔说：大树被蚊蛆咬，运去伐木场了。小鸟忙向伐木场飞去。大树在哪儿呢？突然，小鸟灵机一动，唱起那首他们都很熟悉的歌。这时，被加工成家具的大树终于听出来是小鸟回来了，他抑制住心中的悲伤，对小鸟说：孩子，我在这儿，你过来吧，我想再听你唱一遍那首歌。小鸟飞过去，动情地唱了起来，唱着唱着，它泪如雨下，哽咽着唱不下去了。大树这时也在悲泣，小鸟亲吻着大树，又围着它转了几圈，伤心地飞走了。地球就像一个大家庭，大自然里生活着各种动植物，可是人类为了自己的生活，到处砍伐，伤得地球满目疮痍，小鸟都无家可归了。让我们大家行动起来，保护我们的地球，保护我们共同的家吧。我的演讲说完了，谢谢大家。再请五号选手上台。
大家好，我叫 Jeffrey， 今天我要演讲的题目是羚羊妈妈生气了。草原是羚羊的家，草原很大很大，满眼都是青色，看不到边。羚羊妈妈在草丛中生下可爱的小羚羊，小羚羊很小很小，睁着眼睛看妈妈。小羚羊的眼神充满好奇，羚羊妈妈的眼神充满温情。羚羊妈妈肚子饿了，得出去找食物吃。她对小羚羊说：小宝贝，不要走动，妈妈出去找食物吃，很快就回来。小羚羊点点头，然后静静地躲在草丛中，不敢作声。这时，一只大山猫也出来找食物吃。它东找找，西看看，啊，它看见小羚羊了。妈妈，妈妈，我好害怕！小羚羊哭喊起来。大山猫一步步走进来，它恶狠狠地说：小羚羊，你跑不掉的，我今天就要吃了你。可是小羚羊没有力气站起来逃跑。就在这时，羚羊妈妈回来了。羚羊妈妈一看见大山猫就十分生气，她把头上的角对准大山猫冲过去，大山猫被吓得逃跑了。羚羊妈妈抱着孩子亲了又亲，说：孩子，成长的路上有很多困难惊险，经历了重重困难以后，长大了就不会害怕了。我的演讲结束了，谢谢大家。接下来请六号选手上台。评审、老师、同学，大家好，我是六号。今天我要跟大家说一个启发我的故事。这个故事叫《女巫》。有一天，父母过世的小男孩和奶奶来到了一家旅馆休息。突然，小男孩听到了巫婆的可怕的计划。巫婆要把他们变成了老鼠。故事最后，小男孩虽然变成了老鼠，但他还是努力地阻止了巫婆邪恶的计划。这个故事让我知道，有时候虽然我们的力量很小，但是我们不要伤心、害怕，也不要生气。只要我们有勇气面对苦难的事情，没有事情是做不到的。谢谢大家。请选手七号上台。评审老师们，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我要说的故事是，明天蟾蜍和青蛙是非常要好的朋友。有一天，青蛙去赶蟾蜍。今天蟾蜍叹了一口气说：唉，真烦啊，一屋子乱七八糟的，说实也说实不完。青蛙走进屋子里，他说：一点也不错，蟾蜍，你的屋子真是乱七八糟的，你的长裤和外套都掉在地板上了。蟾蜍听了就拉起被子，把头蒙起来说：明天见了，今天
我要轻松自在地过一天。青蛙又说，你的洗碗槽里脏筷子、脏罐头、堆帽子、你的床、你的花，你等。青蛙还没说完，蟾蜍就大声嚷着：“明天，明天，我明天都会做了。”蟾蜍坐起来说：“讨厌，我的心情坏透了。”“为什么呢？”青蛙问。蟾蜍说：“我在想明天，明天要做那么一大堆的事情。”青蛙说：“是啊，明天可够你累的了。”“不过，青蛙。”蟾蜍说。要是我现在把我的长裤和外套卷起来，明天我就不必卷了，对不对？对呀，明天你就不必卷了。青蛙说。于是蟾蜍把长裤和外套卷起来，放进碗橱里。碗橱里说。接着又把碗盘洗擦干净，放进碗橱里，又把椅子擦干净和花槽加了水，尊敬的评审老师们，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我要说的故事是《熟能生巧》。在中国北宋期间，有个射箭高手叫陈尧咨，他对自己的射箭技术非常引以为傲。有一天，他正在练习射箭，周遭一如往常地围了许多旁观的人，他的射箭技术十中八九，旁观者也一如往昔地拍手叫好。但是却有一位卖油的老人家只是不以为然地略微点头而已。陈鸟子不高兴地问他：“你看我射得怎么样？”老人回答说：“你说的不错，还是，但是没有什么奥妙的地方，只不过是手法熟练而已。”陈雅子不服气地追问他：“那你有什么本领？”老人家把一个铜钱盖在陈牛的葫芦口上，取小友，倒向前沿，一整小友倒光。从前眼外一滴油都没有沾到，老人家对陈鸟子说：“我也没什么很大的本领，只不过是手法熟练而已。”陈鸟子既佩服又羞愧的向老人道声谢，就离开了。这个故事告诉我们，许多成功的人不仅仅是拥有聪明的头脑，更重要的是他们懂得熟能生巧的道理。我的故事说完了，谢谢大家。接下来请九号
选手上台。大家好，我叫 Joey， 今天我要演讲的题目是相亲相爱。猫妈妈有三个孩子，乐乐、咪咪和花花。乐乐是大哥，个子很高大，快要和猫妈妈一样高大了。咪咪和花花是弟弟和妹妹，他们还很小，也很活泼可爱。有一天，猫妈妈又出去找食物，可是那样咪咪和花花就没有人照顾了，怎么办呢？于是猫妈妈叫乐乐来到身边说，乐乐，你是大哥，可以帮妈妈一个忙吗？乐乐很高兴地回答道，可以。猫妈妈接着说，今天妈妈要出门去，你可以代替妈妈照顾弟弟妹妹吗？乐乐很认真地说，妈妈您放心，我一定会好好照顾他们的。猫妈妈出门去了，乐乐带着弟弟妹妹到草地上玩耍，他们在草地上打滚，他们在草地上跑跑跳跳。忽然来了一只小狗，乐乐大叫，弟弟妹妹快跑。乐乐留在后面把小狗拦住，为了保护弟弟和妹妹，他跟小狗打了起来，乐乐受了伤。这时猫妈妈正好回来，她看到小狗欺负猫大哥就十分生气，她大声地吼叫，走开，向着小狗冲过去，小狗逃跑了。猫妈妈用舌头舔乐乐身上的伤口，摸着他的头，称赞道，你真勇敢。我的演讲结束了，谢谢大家。接下来请十号选手上台。各位评审、各位老师、同学，大家好。今天我要跟大家说一个启发我的故事。这个故事叫《乔治的生气魔药》。乔治的奶奶对乔治很坏，经常给他不好吃的食物。乔治觉得他像巫婆一样。因为奶奶生病了，所以需要乔治每天在12点的时候为她吃药。乔治想出了一个好方法，他开始研究和制造可以让奶奶变好、变美丽的药。有趣的事情发生了，奶奶一下变大，一下变小，一下变高，一下变矮，最后奶奶消失了，小智伤心地哭了。这个故事让我知道，我们知道不可以做危险的事情，做事情要小心，最好有父母陪在我们的身边，才不会发生后悔的结果。谢谢大家。请11号选手上台。各位评委，
家好，我是11号参赛选手，很高兴能参加这次演讲比赛。希望通过这次演讲比赛，我能得到锻炼和成长。今天我演讲的题目是一个启发人心的故事，故事的名字叫《狼来了》。从前有个男孩每天上山去放羊，有一天他觉得很无聊，就想了一个捉弄大家寻开心的主意。他向山下喊：狼来了，狼来了，救命啊！村子里的人听到男孩的喊声，急忙拿着锄头和镰刀往山上跑。他们边跑边喊：不要怕孩子，我们帮你打恶狼。村子里的人赶到山上一看，连狼的影子都没有。男孩哈哈大笑：真有意思，你们上当了。村子里的人生气地走了。第二天，男孩故伎重演，善良的人们又冲上山帮他打狼，可还是没有看到狼的影子。男孩笑得直不起腰：哈哈，你们又上当了，哈哈。大伙儿对男孩一而再再而三地说谎十分生气，从此再也不相信他的话了。过了几天，狼真的来了，一下子闯进了羊群。男孩害怕极了，拼命地往山下喊：狼来了，狼来了，快救命啊，狼真的来了。但不管他怎么喊都没有人来了，结果男孩和他的羊都被狼咬死了。这个故事教会我一个道理，我们做人应该诚实，不说谎。说谎是一种不好的行为，它既不尊重别人，也会失去别人对自己的信任。所以我要做一个诚实的孩子。今天很高兴有机会上台演讲，在准备演讲的过程中，我有时候会感到很灰心，但老师不断地鼓励我说：有志者事竟成，只要你不断地努力就会成功。无论这次是否得奖，我知道我的爸爸妈妈都会为我感到自豪，因为我努力了。我的演讲结束了，谢谢各位老师、评委，谢谢大家。欢迎最后一个选手12号上台。小猫帮猫妈妈数鱼。